醉酒女子撕扯交警不让老公吹气测酒，而其老公并没有酒驾，还撕扯交警的警服警帽。你干什么了？我想坐牢，他是我老公。这段对话发生在8月18日晚的扬州高邮。当交警准备对她丈夫做酒精呼吸检测的时候，女子非说是自己开的车，要求代替丈夫吹气。随后辖区派出所民警赶来，与交警一道采取强制措施，将闹事女子带走。经过调查，当晚这名女子喝了1斤多的酒，而她的丈夫张某经检测每百毫升血液酒精浓度只有18毫克，并没有达到酒驾处罚标准。目前女子因为涉嫌妨碍公务罪被警方刑事拘留。